俄军罕见的一次就发射6枚匕首高超音速导弹，那击毁了北约在乌克兰的一个影子指挥部，据说伤亡是过百人。这是俄军首次针对北约的军事人员大规模的袭击。欢迎来到张斌观察，我是张斌。这不久前，俄罗斯就对乌克兰进行了一次大规模的空袭嘛，这些消息我们都已经知道了。那最近呢，一些具体的战况就有所披露啊。其中呢，这个匕首高超音速武器的使用和取得战果特别就引人注目。从俄乌冲突以来这个匕首它是首次在冲突中使用，而这个在这么长时间的使用过程之中它一般是一次最多就打2枚，但这一次据说是一次就干出去6枚，而且打的都是重要的目标，其中有一个目标就是在乌西的利沃夫地区的一个地下的一个堡垒。这个地方据说呢，距离和波兰的边境只有20-30公里，它是在地下80到100米的地下工程，是个地堡。这里边呢，有大概40到60名的北约的军事人员，现在呢用作一个防空战略指挥所，因此说呢，这地方是北约在乌克兰的一个影子指挥部。这几十名北约的军事人员呢，他有退役人员，也有据说就是现役人员，但是他把军装给脱了，他不能弄是北约成员国的这些士兵或者军官直接过来，这就等于是参战了。他不是，他把军装脱了然后还有一些呢，就是北约的顾问，当然也有一些这个为北约服务、签约服务的一些技术人员吧。而这些人员呢，多是波兰人，还有英国，还有美国来的。据说这一次打的是够狠的，一下就死伤100多人。要说起来，俄罗斯它这一次的空袭都是非常有意思的。它呢，就是先用这个自杀式无人机来进行袭击，或者是用那个不太值钱的那些远程的导弹。你像 KH-55，俄罗斯还库存了不少，这都不太值钱。先用这个打出去干什么呢？去吸引乌克兰这边的防空系统，让防空系统开始工作。这样呢，他就摸清楚了乌克兰的布防情况，然后呢，再用其他的弹药去打，其中包括就使用这个匕首高超音速武器。那这一次打的呢，看样子北约这边是吃了这么一个哑巴亏。你又不能公开说什么，说我北约在这边有人，那你可不就正好自己不打自招了吗？又不能这么说。所以通过这次打击看出几点来。这首先呢，假设说没有北约的支持这个支持当然你说物质上的不用说了，大家很清楚。它更重要的支持呢，就是北约在这个情报系统、在这个战略支援系统以及在这个指挥方面的这个支持。如果没有这个支持这个乌克兰这边还真的没法往下打这个仗了。第二呢，其实我们看到，实际上北约已经介入到了俄乌冲突之中，或者说是一种准参战的一种状态，但是这其中呢还隔着那么一层窗户纸，谁也不想把这个事情直接给捅破，把这事情给升级。否则你要真把这事儿给升级了、曝光了之后，你不管是北约和美国这边，还是俄罗斯这边，这事儿还真不好办，它有一点骑虎难下的这么一个味道。第三呢，我们可以看在整个俄乌冲突过程之中，你就包括这次这地堡里被端掉的这些人员之中是英美人居多。那么我们也看出这个英国和美国对这个俄乌冲突那是最积极的，这也是这些昂萨霸权这所谓离岸折腾事儿，然后呢从中渔利的一个惯用的手段。要说起来，这都是几百年的祖传的老手艺了，这就是他们霸权操作的一种方式。那么第四，我们也会看到，俄乌冲突绝不是那么简单，也没有那么快就能够停得下来。你说最终的结束，这可能性都不大能够停火可能也就相当是不错了，能够和平谈判的阶段已经是很不错了。所以俄乌冲突这件事它的影响力绝不局限于在俄乌之间，也不仅仅局限在欧洲之间，它会整个世界的影响都会是产生一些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。